当垂耳兔被你握在手上时，它就会叽叽喳喳的大叫个不停。其实这是垂耳兔感到恐慌的表达方式。垂耳兔的性格比较敏感，一旦感受到危险靠近，它就会瞬间立正做出防御姿势。但你要是从小就饲养它，那么它也会逐渐对你产生信任，将你认作它的主人。这时你再去撸它的话，它不仅不会反抗你，反而还会对你舔个不停。有时听到你的呼唤，它也会像炮弹一样迅速向你飞来。而当你不需要它的时候，它则会静静地躲在角落看着你，等待着你的指令。比较有趣的是，有些个别的垂耳兔也会非常的调皮，不是被压成兔饼，就是往垃圾桶里钻，甚至还会专门和你对着干，那一脸不服的样子看起来十分好笑。此外，垂耳兔还特别的爱干净，它们经常会在没事的时候揉搓自己的面部，所以一般不需要再额外的为它们清洁。